哎呀，小米粒儿啊，快点起来，这地多凉啊！哎呀，哎妈，不行了，妈晕死了！哎呦我的妈呀，你说这怎么就没有了呢？爸，啊，你在这翻来覆去的，你找啥呢？你在这？老姑娘啊，妈钱没了啊！咱家招贼了，那赶紧报警吧，多少钱呢？3张大票，10元一张的。哎呦我的妈呀！30块钱，你把咱家都翻个底儿朝天了。行了，别找了，不就30块钱吗？我给你。哎呀，我要你30块钱干啥呀？人家我就在这里头藏着了，我记得珍珠的。昨天我打开还有呢，你说今天这没了，这就说没就没了。你说这玩意儿吗？哪去了呢？你说呀？妈，那个什么，你再好好找找，肯定丢不了。就是啊，你说这我也都找了，这怎么就没有了呢？啊，是吗？妈，那个什么啊，你别在那边，这一片你经常活动。哎呀，这我都看了，没有啊。啊，沙发是什么凳啥的，你找了吗？都看了吗？你说呀，这还能，这地方我也没过。哎呀妈呀，老姑娘。你说这玩意儿招呼他，他都不出来。我说的吧？也不对呀，老姑娘啊，这不是我那30块钱呢？咋不是你那30块钱呢？那钱不都长一样吗？那能一样吗？我那30块钱当年那是最高面值，10元一张大团结，还有叫大白边的，那我就没见过。但你说这30块钱也不至于招来贼吧？是啊，你说怎么就没了？我分析是熟人作案。啊，家里人，谁？妈，我帮你分析一下啊。啊，首先是我大姐夫，赵康子，不可能，天生就不是那爱小的人。那我二姐夫？哎呀，你二姐夫那么有钱，能在乎这点钱吗？那就是我大姐。拉倒吧，越说越悬。你们姐仨都是我生的，能干这事儿啊？排除。是啊，从小连块糖都不敢偷吃。那就只有一个人了，啊？谁？这个人嘴挺馋，爱吃肉，还没钱。你爸？哎呀，什么玩意儿？我当孩子讲究我干什么玩意儿？都说你爸，你爸，你爸，他爸的，感觉他爸不是你爸。老子，你把我门锁上了。拿钥匙开一下门吧。没带。赵刚子，你把我的门也锁上了。拿钥匙开一下门。月费就是不交了，明天交吧，不要紧。我去给你俩找那个开锁公司开一开。开锁公司？等开锁公司来，我黄花菜都凉了。你知道我干嘛吗？我早跟你说了，我在看女足亚洲杯。哎，你知道吗？现在比赛还剩10分钟了，进行到最关键的时刻，这万一因为我没有看球，中国队输了，这责任你负啊？你负得起吗？你拉倒！我告诉你，就今天，就因为我没看球，中国队输了，我告诉你，这物业费我就不交了，明年的我都不交了。不是，你等会儿，那万一要是中国队赢了呢？赢了我就交。明年的我都交上。中国队必须赢，必须赢。你说赢就赢啊？对呀，咋赢啊？怎么赢啊？中国足球是吧？啊。哎呀，等会儿，中国女足是吧？啊。那物业费交的可能性非常大，肯定交。你说，怎么赢？那是个有着光荣传统的团队，受过无数的奖，拿过无数的好名次。那是个团结的战斗的集体，铿锵玫瑰，都交物业费。你交物业费，一天就物业费，我就问你咋赢？怎么赢的？现在场上比分，你这怎么赢的？怎么赢？这会儿肯定是中国队发起了一轮进攻啊！守门员传给了左后卫，左后卫传给了右后卫，右后卫传给了中后卫，中后卫倒给了左中场，左中场倒给了右中场，中场倒给了前锋，前锋就开始过人，过一个，过两个，过三个，过四个，过五个，过六个，过七个，过八个，过九个，过十个，全都过了。中国11个队员就围着对方守门员在那玩球。哎呀，这帮人是太残忍了！射门呢？不行，射之前得问问那个守门员。问啥呀？嘿，交物业费了没有？哎呀，你干啥？敢吃醋？你掉钱眼里了？不是，你说说你。
行不行、啊、不是，我跟你讲，都交了物费，就你俩没交物业费，你说你怎么不能，你怎么知道我没交物业费？就是、啊、你凭什么说我没交物业费？你小黄你这样就不对了，咱就讲个理，你要交的话大晚上我还能来收吗？你刚才在你锁我们之前我已经微信转账给你了，就你刚才在这跟我说是交物业费交物业费，夸我美那点那时候你第一时间微信转给你了。这都不看手机。哎呀，不是你俩这干啥？你俩交了你就告诉我不就完了吗？你这不逗我玩吗？你是把门还给关上了。你说太有理了。哎呦，我跟你说哈，你看你赖谁呀？赵刚子，就你这智商都已经欠费了，你还来收费呢？赵刚子，我妈，就你俩，你俩就跟俩奇葩呀。谁奇葩？不是，对不起，玫瑰。啊？不行，你俩坑死我得了。赵刚子，早知道今天你这么欠，把我门给我关上，我出门以前我就把手机带出来了。对呀、啊，我们带着手机，我们看个直播也行、啊。我还能看一会儿，要不然上哪耍手机？手机，手机。赵刚子，赶紧，你快点快。用4G 呀、啊？啊？我这月流量可不够啊。你钻钱眼里了，赶紧的！赵刚子，想想明年的物业费，消费，靠消费！赶紧！各位观众朋友，2018年中奖奖杯已经公布了，怎么样？快了，快赢了！后面什么总后卫的？倒过去！漂亮！这球好，这球你打！哎呦，哎，这好，漂亮！看不见，看不见！中场，你别，哎呦，我的妈呀！哎呀，我的妈呀！我跟你讲哈，我的妈呀，这样行了吧？好，别分众，分众。中国女足最终4-0战胜了对手。啊！你会做饭吗？不会。你不会做饭，你做什么糖醋鱼呀？啊，多好的一条鱼呀、啊！你看，给浪费了，浪费是犯罪，知道不知道啊？不是。啊。你知道你这个鱼为什么做坏了吗？啊，你收拾鱼的时候苦胆没有拿出来，那还能吃吗？另外这鳞也都没弄干净啊。还有这个鱼半生不熟的能吃吗？别眨巴眼睛。知道这个鱼眼睛为什么一直盯着你吗？它是死不瞑目。太难吃了。淑芳，我说二米认着他讨厌我干啥呀？你着这鱼谁做的？我告诉你，这条鱼啊，是你女儿做的。谁做的？妞妞。大姐夫啊，人这是妞妞的老师给妞妞布置的作业，说让给家人做一道菜。你说他第一次做菜，我都这样了，你没反应过来？是，我刚才一直看着鱼来着，没反应过来。气死我了！赵刚子呀，你说你啊，你平时。这么多年你培养妞妞你容易吗？啊，培养的还这么优秀，你也经常对她说，你作为一个优秀的女孩要上得了厅堂下得了厨房，现在孩子刚刚迈进厨房你一脚就给踹出去了。我告诉你赵刚子，妞妞可能这辈子都不会再进厨房了。你伤了一个孩子的心。赵刚子，我说一句话，我可不是危言耸听，这孩子如果长大了很可能就会变成她。你这话说的没毛病，一个崭新的二驴子即将诞生。哎，大姐夫你太脆弱了，大姐夫，你挺住！不行了啊，不行，我得找他去。你回来，你干啥去？我跟他城里赔礼道歉，承认错误。哎呀，你道歉现在有用吗？你现在得好好想想你怎么弥补他。那怎么弥补啊？大姐夫，哎，我就问你，咱家谁歪心眼最多？你看他那思思，就这方面他绝对拿捏得死死的。你这件事你就得求他。顺风。这歌不合适，换一个。顺风。儿子。哎。这音乐不行啊。不要音乐。咱不要音乐。我不要音乐。顺风。啊。大姐夫。
大姐夫今天求你了，顺风，你帮帮帮帮帮我，帮帮我行不行？帮帮我怎么解决这问题？我帮不了你，哎，你就不怕我给你挖坑啊？顺风，顺风，你今天挖啊？你使劲的挖，你可劲挖，你就是把我埋了，我都得感谢你。那这么说，今天是个正义的坑，必须的。媳妇儿啊，这活接不接？顺风，嗯，让你缺德的小宇宙爆炸了，嘣！大姐夫，哎，我一会儿就把妞妞叫出来。但是丑话说在前头，嗯，我今天这个坑挖得再深，你也得给我往里跳，都是为了孩子。对的，对的，我明白。妞妞，谢谢你。哎呀，妞妞，妞妞啊，来，好孩子，好孩子，不哭不哭，不哭不哭。哎呀，这多大点事儿啊，哭啥呀？就是啊，咋的了？我做的鱼真的有那么难吃吗？妞妞，你今天做的这条鱼非常好吃。嗯，那我爸说不好吃。他，哎呀，哇！妞妞啊，二姨夫告诉你一件事，你不要害怕。嗯。你爸爸他病了。啊？不是，你别太紧张，小病，就是他暂时失去了味觉。不是，你这孩子也有毛病。他这要跟警察走了，你怎么还嬉皮笑脸的呢？他这不随根吗？你不都这样吗？什么呀？什么？人一张脸立功了，干啥呢？又进去又重新改造，咋的了？怎么回事？立功是怎么回事啊？人家警察说了，有一个小偷正在那个咱那27号楼行窃呢，都已经得手了，完不得坐电梯下来吗？正好就卡在电梯那儿了，停电了吗？然后是上也上不去，下也下不来，那电梯里缺氧了，给憋弯弯的了，最后打电话自首了。哎呦我的妈呀，哎呀，这挺好啊，这不是现实版的贼喊捉贼吗？对呀，你在那台帮警察抓了个贼啊，这属于见义勇为，还得给奖励啊。那你什么那什么，这警察低调啊，低调低调低调，都是我的啊，这都是我应该做的，你知道吧？行了，大姐夫你赶紧去吧，警察让你去一趟。让我去干啥呀？抓你呗，让你去干啥？抓我？抓我干啥呀？抓我呢？人家说了，这个小偷呢，是网上悬赏通缉的罪犯。人家警察说要奖励这个拉电闸然后堵小偷这个人3000块钱，但是必须得领导去，你不得去一趟吗？哦，那行了，那我去一趟吧。不用，赵经理太忙，这个事儿还是我自己来吧。哎，你别去了，我告诉你啊，小鱼，公是公，过是过。明白不？是你抓了小偷了，你立了功了，但是你擅自去动电闸，这事儿还是你的错。对，哎呀，刚子，你看他也不是故意的，原谅他一回得了。对呀，虽然他是成事不足败事有余，但是他出发点是好的。对，虽然把我弄成了大侠，但是我觉得这个错误是可以原谅的。你看看，你看看，王叔，还有一枝梅，还有咱老丈人。哎，什么咱老丈人？有你什么事儿啊？你的我也不抢，就是说这意思。你看几位都跟我说话呢，你能不能开开面？我跟你说呀，小鱼呀，以后啊，你可得注意，这人呐，得知道什么能干，什么不能干。是，你说你也没动过电，万一把你电着，咋整？哎，对，以后一定要注意啊。那我那钱我给你领去3000，回头我呢，到时候给你2500啊。大姐夫。哎。啥时候学这样啊？怎么还会吃回扣了呢？看我给你带啥回来了？野花啊！啊！我不告诉你了吗？路边的野花不要采吗？我知道啊，但我也知道啊，不采白不采呀，白采谁不采？大姐，来来来。把这野花给它插到花瓶里啊，老好看了。哎呦我的妈，吃包子呀，啥馅儿的啊？素的，素的素的吧，你吆喝啥玩意儿啊？你这，哎，你咋知道我爱吃素的呢？你这样啊，正好以后给我打包几个啊，多几个，然后我到公司吃去啊。顺风啊，哎，为了你的健康啊和安全，你还是在家吃的。怎么呢？家里包子热乎啊，外面风多大呢？怕你呛着。你万一那个韭菜呼你扁头底上，你不得憋死啊？别的一点常识都不懂，韭菜叶子怎么能呼到这个扁桃体上呢？要呼也会呼到鼻孔眼里啊。没事儿，你把这个鼻孔眼堵上，砰就流出来了。哎，张美丽啊，我记得你跟我说过，你有个朋友在网上开了个奶粉店，你把他微信号告诉我。
二姐夫，那个你要这奶粉是不是你们公司搞活动要抽奖用的哈？不是。啊，我知道了，那你肯定是要给你们公司员工发福利，就是。啥福利呀？我就要三罐，我这必须质量好的。我把他拉黑了。妈妈咋的了？妈呀，妈。啥事儿？不是，妈，我就想问问你，就是过个两三天吧，你有没有功夫？我呀，啊，是咱家大闲人啊，除了做饭、洗衣服、看孩子，剩啥都不会干。哎呀，太好了，就这就行。你要干啥？我不是，到时候再告诉你们啊。哎呀，我上个厕所去。哎呀，我说孩子们呐，你看着没？这个钱顺风啊，他是想让我给别人伺候月子，太明目张胆了。小米粒，我问你。你是我亲妹妹不是大姐你是我亲姐不啊我是你亲妈妈妈妈妈你只能给我伺候月子你不能给别人伺候月子你这给我做主啊我二驴子倔了一辈子没想到今天让钱顺风那瓶老雪花给我闷倒了小小驴 啊别开玩笑了二驴子你别哭了这件事不是你一个人的事儿，是咱们全家人的事儿。对对哎呀大姐啊我想起一个事儿，多大岁数了还在这撒娇啊大姐啊哎我记得咱家有个小太阳呢你干啥呀天冷了我这办公室冷我想办公室用啊你是不是脚冷啊对呀、啊、那你把脚抱起来搁怀里捂捂呗脚抱起来咋捂啊不会啊啊你学烧鸡呀、啊、你是说勾帮子吗对那我得好好想想那烧鸡啥形象啊哎呀那不行那我还得把两个腿打折揣到怀里边来个大窝脖那嘎着窝里那不行那难度太大了我完成不了小米粒啊咋这咋的了不高兴啊高兴那咋的了二姐夫、啊、我给你讲个笑话呗你讲吧从前吧有个白眼狼啊死了能修好吗别着急马上就好小问题哥、哦、你看亮了吧哎还真好了还真好了快快快快快快、哎、快下来歇会儿哎哎哎呀志远啊哎这回可是得感谢你了这都是小事儿哥哎这样吧、啊、忙了一天了嗯、哎、跟我回家吃饭去哥我不吃饭哪能不吃饭呢忙了一天了我真不吃饭那你咋还不吃饭呢我减肥咱不这么玩耍行不行啊不是啊一会儿 啊有人请我吃大餐真的有人请你吃饭当然真的了那行那我回去了啊、哎、行行行好嘞慢走啊哥哎大餐馒头大餐呐、啊、你可真行到我家吃个饭怎么了有什么吃什么你干嘛呀怕给家添麻烦哥添啥麻烦呢我吃的多你能吃多少就你这体格俺们家能养六个走吧你病好就饭来哎呀哎赶紧拿身体点使真大气哎呀来来来来来坐着坐着别哎呀不好意思你爱啥你手轻点演啥不好意思啥不好意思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当年是个劳模那家伙没日没夜拼命干最后落下颈椎病了还是黄医生天天到生产一线给你按摩对不对别过去的事儿就别提了没过去永远都过不去了我现在经常做梦啊梦见当年的黄大夫乌溜溜的眼睛白白的脸小小的药片大针管啊爸呀你能不能矜持点啊你隔壁王叔不在我矜持啥呀我矜持你可有机会了你这搂不住了呢还我不是搂不住儿子、啊、当年那么好的机会被我这脸皮薄的毛病给错过了对对对今天我说什么不能让这个事儿再秃噜皮了再说不给你按了哎行行行咱不说了不说了说点正事儿嗯大妹子啊这样你给咱孙子起个名字呗啥
孙子，听听吧，你的孙子咋成咱孙子了？行行，就算是我孙子，你帮他给起个名字。哎呀，我哪会起名啊？不行不行，这活我不能干。你有啥不能干的？哎呀，说不定我孙子懂事那天，咱们就成一家人。注意点你的态度行不行？什么煎饼果子呀？我真没钱呢。我跟你说，这事儿就怪你，你知道不？你说你挺大一小伙子，骑车毛毛愣愣的，就往人骑着后屁股后屁股上怼。谁毛毛愣愣的了啊？我都老稳当了，雨下那么大，视线就不好。那路口啊，我都走800来回了，那儿不让停车。今天可都好，停个车还黑色的，那不违停吗？小姨夫爷爷，那车是你停的不？我停的怎么了？你违章了。谁违章了？啊？我这有证据，交警给你贴的罚单，我是从你车上撕下来的。我想回头联系车主哟，刚才忙活忙活给忘了。小姨夫爷爷，你违章了，你全责，你还得赔我电动车呢。你，好了，你让我看看。什么玩意儿？你看什么违？哎呀哎哎，小姨夫，你这你可过分了啊！我饿了。你饿了，你不能吃我呀！你饿了。不是，你让我看一眼，我没看清什么玩意儿，我看看你。哎，小姨夫，你饿那玩意儿吃完不消化。来吧，我不是故意的。坐这唠唠吧，来，坐这唠唠，坐这唠唠。唠唠行，唠唠吧。站那去，那边。这边是被告啊。对。你别激动啊。说吧，我真咋赔？我真不是故意的，我也不是故意的，瞅你刚才那出。你看，我吧，本来公司要罚我3000，我再赔你车500，交警还罚几百，你说加起来我4000块钱上哪儿找去啊？你爱上哪整上哪整，我不管。你帮我劝劝他，我接个电话。你俩这事儿闹的，哎呀。喂。啊，经理呀、啊，挪什么车呀？交警都贴罚单了，回去我去处理吧。啥门？什么？啊？啊？不要了，钱不要了。他不要了。不要了，钱不要了。快坐下，都坐下，我从头给你们说。快点的，知道吗？今天不是发大水吗？啊，大水把我们公司门口的井盖给冲跑了，啊，那个井就裸露在外，咕嘟咕嘟的。我瞎么胡吃的把车停到井上了。现在人家这个环卫工人要去通井，让我挪车，这都不重要，重要的是因为我的车在井上，多少人没掉下去，我救了多少人的命。我的天哪，小姨夫，那你这不是做了一件好事吗？我们经理说了，3000不罚我，还奖励给我3000呢。小倩，你那3000我不要了，你那500我给你。哎呦，我到公司去领奖金。小姨夫爷爷，我的钱我也不要了啊？为什么呀？你良心发现了？不是，你看是这回事不啊？你要不瞎么胡吃的。把那车停在井盖上，我是不是掉里了？小姨夫，他瞎么胡吃这件有可能啊？你瞎么胡吃，你救了我一条命啊！哎呦，小姨夫，快起来，快起来！那我没跪。哎呀，太好，太好了！小倩儿啊，你能跟小姨夫爷爷说这番话？我很欣慰，所以说我要发表一下感想。生活有时不易，但是总是出其不意。你爸，哎，你刚才是不是把一个2号楼的老爷爷记在小区黑名单上了？啊，那老爷爷是我们新班主任的爸爸。啊，哎呦，妞妞。哦，那老爷爷是你老师他爸爸呀？啊，你咋知道的，妞妞？我刚才路过2号楼，看见我们老师管他叫爸来着，那老爷爷气得不行不行的了，嘴里还不停念叨一句话，啥呀？赵刚子，你不是个东西，你怎么跟你爸说话呢？你我是学那个老爷爷说。
说的？不许瞎学，你知道吗？这孩子不学好。行行行行行行，别熊孩子。我跟你说啊，妞妞，你爸爸确实不是个东西。但是你不能说，我可以这么说啊。我问问你，当时你老师怎么说的呀？老师就说，原本参加的冬令营因故取消了，让我回来告诉你们一声。看见没有啊，妞妞啊，参加不了冬令营了，心里是不是特别难受啊？不，可是，爸啊，哎，这孩子怎么还学会一声叹息了？这叫一声叹息啊，孩子这叫有苦说不出。看见了吧，报应了吧，欺负人家他爸爸，人家老师一双小鞋噌就塞在你嘴里。你什么意思啊？我什么意思你听不出来啊？孩子说了，冬令营因故去不了了。因故，这个故是什么？就是你欺负人家他爸爸了。老师下手这么快吗？哎呀，刚子咋整啊？你说冬令营那妞就准备了那么长时间，就突然不能去了，他那小心灵他能受得了吗？他啊，别愣着了，想办法呀，刚子。大姐听我的啊，你们两口子赶紧到人家老师家里跟人家爸爸赔礼道歉，然后送点礼物，沟通一下关系。对对对对，哎，刚子，为了妞妞，快点的，快点。我不去，我去什么？我又没错。哎呀，为妞妞，你咋这么犟呢你呀？我不去，你这样吧，你去吧，你把这个给他爸送过去。哎呦，一个挂历够吗？哎，把去年的挂历也给送过去。哎呦，不行，那不给妞妞包书皮儿吗？哎呀，你降点档次吧，改报纸吧，回头我想办法搞一点。那也行，是吧？行啊，鸡爪子行啊。这俩人可真行，你俩在这商量送礼呢，还是卖废品呢，还是在这儿？这不你说要送礼吗？啊，算了吧，先别说送礼的事儿，赶紧打电话。不能搁哪买的？是吗？赶紧的，真的假的？哎，哎，儿子，那啥，你买这东西有不少人想打听在哪儿买的，嗯，能找着那家不？哦，是实体店呐。好办了，实体店，实体店就好办了。哎呀，太好了，20块钱也能找回来。什么20块钱的？这加10倍罚款。啊？10倍？200呀？200，200能行吗？最低2000。你真疯了你呀、啊！儿子，那实体店在哪儿啊？大米粒超市啊！哎呦我的妈呀！不可能，不可能啊！主要是假货，是从他的超市卖出去的，他就得负责。对，大米粒不用，大米粒。哎呀，老三大哥，非得让我们这比黄你啊！出来，爸，出来！哎呀，爸呀，你瞄准呢？哎呀，干嘛呀，爸呀？什么玩意儿？干啥呀？你咋还不走呢？你们？我走，往哪儿走？我这活没发出去，我就不走。咋？我问你点事儿啊。你黄姨她儿子是不是在你超市买东西了？啊，对呀、啊。你看看这些东西是你的不？对，你好好看看这个。啊、对呀、啊，是我那儿的。那就行了。怎么的了？给你黄姨200块钱。哎呀，不用，我也没带钱呢。没带钱，我给你垫上啊。我告诉你，这钱我给你垫的啊，你得还我，少一分都不好使。你拿着。不是你大哥这干啥呢？这钱我能要吗？这成啥事儿了？你这是咋的了呀？咋你卖这东西都是假货？啊！我每天都看生产日期，都是真的，谁说是假的呀？看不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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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不着。王小倩，看不着你这么一大坨子站那儿，你给我过来。看看你说是假的是吧？我告诉你，你不给我拿点证据来，你看我怎么拾掇你！大姑，这还要证据吗？20块钱买一堆，不是假的是啥？20啊？这一堆500多呢！啊，500，500！我跟你说，我就说嘛，假的它就不能那么好吃。对，嘴下留情吧，大哥。大米粒儿啊，你能不能？给阿姨退了，你黄姨呀、啊，那都拆封了，怎么退呀、啊？这拆封，你爸和你妈吃，你没看他还吃呢吗？那啥，你这200块钱我就收起来了，你就再过去。你那黄姨呀、啊，你大方一回也没大方到正地方啊！哎呀，灌血肠呢，我连酸菜汤都没看着。哎呀妈，这哪是灌血肠啊，这是要我命啊！3月开始，谁？3月，3月就3月，你说。
三月。嗯。三月初九。什么节？寒食节。寒食？有这个节吗？还真有。就是清明节前几天呀，就不能吃热食了，吃冷食，故而叫寒食节。他太对了，他答对了。那怎么办？那敬酒三杯啊！哎呀，可喜可贺。行吧，来吧，敬酒三杯。哎呀妈呀！哎呀，好。你朕下得去手，你等着。哎呦爸呀，你这有什么高兴的？这比赛才刚刚开始呢。对，刚开始。哎，王叔还没说呢。哎，头一个季度我让给你了，对不对？王叔，该我说来了。四月，四月，哎，哈，四月那个节可有的是。对了，四月首先选，哎，他是，他什么节？四月二十八乱穿纱呀。对。四月二十八乱传上，我问你什么节？还问是什么节？乱传节，乱传节。大伙说这是人话吗？不是，哎，乱传节他没有吗？什么乱传？哎呀，酒，哎呦，酒，哎呦，好。王叔，你性子太急了。我刚才跟您说是四月二十八乱穿纱，这是个顺口溜，这不是个节。我太早了，你才早了，你着什么急呀？哎呀，哎呀妈，有点上头了。行了行了，不着急不着急啊。对啊，嗯，那行了，那五月吧啊，五月了啊，五月，五月，嗯，五月初五，什么端午节？端午节有吗？那肯定有啊，吃粽子嘛。去年我们家吃粽子，你差点撑着，你都忘了。又猜对了，哎，又猜对了，还得敬你三杯。那我还得喝呀。哎呀，你这我喝吧。可喜可贺，敬酒三杯。哎呦哎呦！好、哎、啊！哎呦我的妈！哎呦我的妈！彻底上头了我呀！哎呀不着急，哎呦我的妈！不着急，没事。哎呦，没事，他一个人打不过咱俩。对啊，来，对，哎，六月，六月，你等着，王叔，六月啊，六月，六月，哎，六月，六月什么节？六月六看古秀。对，对，六月六看古秀，春打六九头，姑娘大了不能溜，溜来溜去溜走走。王叔，我让你找节日，我让你唱快板了吧？王叔，王叔，这也是个顺口溜，这不是节日。你说你怎么性子这么急？不玩了啊！从开春我喝到上秋了，都晕了我。不玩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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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爸，不玩了，爸，你看。你看人家王叔这个人就是心眼好，不，谁不知道啊？啊，过了六月。双月全是节呀，对，这时候人家不玩了，他就是有风格。你看，停，啊，玩儿，啊，玩儿，还玩儿，玩儿，接着来，接着来，听我的，你来，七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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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就不七月初七，什么节？七巧节。错了，哪有这个节呀？没有，有，啊，有吗？邻居都知道有啊，这什么节呀？七巧节呀！哦，牛郎织女来相会，谈恋爱，我再也过这个节了，我呀！哎呀，啊，那邻居们，王叔是不是又错了？是不是还得罚酒啊？你这没办法，那我自己喝吧，我自己喝。